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成就攻略龙脊雪山103无果的远征元神成就全收集龙脊雪山104逆子的归乡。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无果的远征，没有对我要求，单一输出角色就行。来，我们打开地图，来到覆雪之路下方记的 TP 点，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把视线朝北方向抓，然后贴地伤体过来，这儿有一块那个冰，我们打不开，我们需要来剑，右手边来再拿一下这个生死之石，拿上生死之石，我们回去去把那个冰块打破，这下路终极。好，进来之后就在我们前面，只是我们的两只机器人，它眼睛亮了就可以了，上面会有一串编码，如果你阅读的话，眼睛亮了就算我们激活了。来，我们打开地图，来到雪山的齐天神像处，到了神像处，我们把视线装到我们的西南方向，从这跳下来，我们要来开机的机关，先来到右手边这，我们来激活一下这个热源，来清理一下打那个机器，来结业道。好的，清理之后旁边的机房就解锁了，我们来开一下，开启水位就下降，我们下来就在下面，这是我们的第三者。之后打开地图，这次我们要来到这个航天之钉戒的副本，如果戒的起笔点没抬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一下上一批伤中之物，我带大家抬过戒的副本。来，我们 TP 过来， TP 来之后唱向我们的左前方下来，就是我们要找的猎机器人啊！我们朝后走，是这个。来，我们来跑的检验道吧。我们来阅读一下啊，之后打开地图，我们来到星鹰洞窟右边界的 TP 点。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径直朝前走。在前面，秋秋冰凯王。前面这就是我们的下一只机器人，那我们阅读一下，之后打开地图，回到刚才的 TP 点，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把视线转到东南方向，来到这个悬崖，我们跳然后起飞，我们要飞很远的一段距离，去到两个山之间的一个山坳里面，那里有我们的下两只机器人，这里还有一个小彩蛋，就是有人用摩尔斯密码破译了计算数字，然后具体是什么我忘了，小伙伴们有兴趣的可以查一下。来，这是我们的下两只机器人，前面还有一只，之后我们打开地图，棉龙族左下角这个 TP 点，如果做了伤中之物的任务，这里就变成了那个无相之冰，下不去了。如果没做的小伙伴可以先做一下，这里有的机关就是那个点亮五这冰方杯，然后顺序是从左到右 ,1,4,5,2,3, 全部点亮之后再轻波拽就能解锁下面的那个洞草，从这下去就行。然后再找到两只仙灵之后就能打开那个洞草了。小伙伴也可以看一下我上一批那个伤中之物的解密。好的，我们来到雪葬之都旧角上方界的 TP 点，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把视线转到北方向，我们要从这个洞口进去，之后看向我们的右手边，因为那个地方现在变成了无相冰嘛，我们只能从这走。来，我们走进来，有两下子，属云海苏哥差不多得了。来，我们走进来，这是我们的戒指机器人。好，之后我们再打开地图，我们去找最后一个，来到雪葬之都旧角下方戒指 TP 点。到了 TP 点之后，我们把视线转到我们的北方向，我们朝前面飞，要去到那
右上方的。来，我们继续背。来到这之后，我们开始爬山。爬的时候，小伙伴们注意一下自己的体力，记得洗脚的地方可以回一下体力，站着就能回了。然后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体力的恢复，恢复差不多了，我们再朝上面爬。爬上之后，看向我们的左手边，这就是我们的最后一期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批视频我们来收集逆子的归乡地的成就。我需要在队伍里面准备一个大剑角色，然后再准备一个冰属性角色。准备好之后，我们来打开地图，来到雪藏之都近郊下方地的栖息点。到了栖息点之后，我们把视线唱到我们的东北方向。我们要去先拆一个机装，这有一个机器，它原来是在那儿的，激活之后它就在这儿，然后我们把它击败一下。好，击败之后我们唱向我们的左手边，先来拆一下这个乐园机装，之后我们把视线转到我们的东南方向，这是第一热兵防杯，然后我们激活一下。激活之后朝着前面的山体爬，我们的下一只冰方杯在山体上。好，就是第二个。激活之后视线朝后唱，那是第三个，走我们飞落去。来激活一下这个，这个激活了之后唱向我们的右手边，我们沿着这个墙体朝上面爬。爬的时候小伙伴们注意一下自己的体力还有高度。来到这时候我们再朝左手边再爬上来，这是我们的最后一个冰方呗，闲言勿扰。激活它之后，来我们下去，如果极航之满了的话，可以来这个乐园激光阵来驱散一下极航之。好的，虚汗的差不多了，来我们开启力的激光，这里的水位就下降了。我们视线朝后唱，然后跳下来，再把视线转到我们的东南方向，这有两个激光，一个被冰封住了，这个被冰封住了，然后下面也被冰封住了一个箱笼子，我们要去那边拿三次支持。我们飞过来，然后换出大剑角色，这里有了机关，我们点击开门，这铁门就开了，生吃之石就在我们的前面。拿上生吃之石，我们原路返回，先来开上面那一个，我先来融化上面这一个。然后我们把这几只冰营清一下，好吧。好，清完之后，如果极航之满了，这还有一个乐园机关，我们来启动一下，可以驱除我们的极航之，之后再走过来，这个生吃之石就刷新了，来我们拿一下，再回去解锁我们的另一块冰。两只冰都解锁之后，我们爬上去去开启上面的机关。这个机关是宝箱的机关，下面这个笼子开启之后可以拿这个宝箱，里面有生吃之石，这个机关就是我们要拿的这个任务触发道具的箱子笼子。来，我们阅读一下，好，阅读完成之后，我们从这个洞口走出来，然后一直朝前走。来到这探到这个仙灵台之后，我们转向右手边，我们射杀，就是我们的东北方向。到了这处树子，我们开始爬山。爬的时候一样，小伙伴们注意一下自己的高度还有体力。这里可以歇一下，然后我们继续爬。这是我们的第二处信阶，这里可以点个火，如果极航之马的刀啊。好，阅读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打开地图。这次我们来到海边的这个起笔点。如果那个栖息点没开的小伙伴，可以从这个杏营洞窟右边那个栖息点飞过来，
好，到了起笔点之后，我们静止超前走。然后上岸之后就贴着接在岸边，一直超前走。前面有着温暖悬铃，我们可以来取一下暖。来，我们来取一下暖。来，取暖差不多，我们烫下我们的西北方向。再者，就是我们的第三处笔记。来，我们阅读一下，之后再调查，就能挖出一个华丽宝架。我们来开启宝架，就能获得戒指成就逆子的贵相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